你唱歌难听死了，跟鸡叫一样，头发跟诸葛亮一样。那你以后不准住我家哦。你以为我很喜欢跟你一起住哦？你若无爱我，我就乌伊乌伊乌伊；你若无爱我，我就乌伊乌伊乌伊。珍珠甲乌伊。在这里，咱今晚行到倒位啊？来，我们在这边。好，西瓜甜不甜？真的要很幸福哦。对你要记得你今天娶到一个大美女，你要感谢我那个时候没有答应你的求婚。开玩笑，我跟你讲，他大学的时候真的超级不爱洗澡，可是他体力超好的，一个晚上是可以来7次。哦，你真的会很幸福哦，真的。太幸福了，走。我已经40岁了，没有公司会栽培我也没有办法转行了，我能够做什么？我年纪大了，没有力气谈恋爱了，要花多长的时间去遇到一个人，然后建立一段关系？私蔡桑です。你本人是比海报更较好看啦。给你87分。啊，不过我是台北天龙国来，你这款的可能不是我的菜咧。我知啦，像你这款的吼，出门就爱坐轿车啦，无爱骑奥多摆啦，袂当拍日啦，袂当流汗啦，都袂当压裤啦。声音大小姐我知啦。对啊，我就是无来。上好无来，啊无进前我载查某囡仔像贵哦。啊，无进前你知迄个查某囡仔是啥啊？对啊，阿妈，你头壳歹去。咱外口人吼，拢嘛叫我陈太太，啊无就是叫我头家娘、先生娘，尾仔煞变头家妈，啊嘛有人叫我陈妈妈啦。厝内底吼，因是叫我妈妈，啊恁是叫我阿嬷。我嘛足久无听到我家己的名呢。我甲迄查甫我是同志。你讲，啥？你讲啥？你有听到无啦？阿哥，你要啉茶无？我听到了，我早就知影。